那东西方的肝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其实很多人不太明白中医眼中的肝跟西医眼中肝的差别。西医眼中的肝，它指的是一个特定的器官，它位在于我们肋骨右下方，然后胃的后方，因此比较瘦的人呢，可能可以摸到一点肝的边缘。在西医眼中的肝呢，它负责合成、跟代谢、跟解毒，譬如说药跟酒精，这是属于西方医学的肝。那中医是怎么看肝这件事情啊？因为我们可以把人分成上半部跟下半部，肝属于在核心的部位，它负责去做调节上行的血气或者是下行顺不顺这件事情。因此呢，在2000多年前的《黄帝内经》以及《伤寒杂病论》就有提到哦，肝为将军之官，负责调节整个身体的气跟身体的血。因此呢，在中医的世界里面呢，可以吃一些甘草啊、芍药啊，来做一些保养。但是活在现代的我们，中西医要并济，那要怎么做这件事情呢？第一件事情啊，11点以前要入睡，因为这是肝胆休息跟排毒的时间。第二件事情呢，要吃对的食物，B 群也好，或者是高抗氧化力的植物提取物，甚至是一些蛋白质。如果容易生气啊，容易肝动火吧，所以就不要常生气。而最后一件事情呢，就是要有一个 regular 的一个运动的习惯。